哎，处长，对。好不好？好的，开心吧？那个，没事没事。OK。那时候就然后再停1秒。3、2、1，开始。第二天早上起来做饭，发现林一阳在里面。随便聊点什么吧。没搬家了，吃头了。我过去抱他呀！他同意。他喜欢我。哦，福利被2球碎。你有没有考虑你旁边这个人的心情？喂，现在没法叫救护车。你看。Look at this。告诉我要好好想戏了，你先调整姿势啊。1分多哈。哇，你真的。一会儿看点电视的时候那下，马上我把那相声量啊。Easy， Chinese way。啊，真的漂亮。对啊，来。看到福利没有？我跟你说，我可以，因为这不信。前进行。不要太完整，你自己看。我这个咬的是硫磺的。正好这手起来了。哎呀！哎呦！那你就看到，不然。冬天我里面肯定是秋。那我要什么姿势好看？就美工剑谱。就这样子是 OK 的吧？对，这样可能比刚刚好看。粤语。有点屁股。林一阳呢是一个台球天才，因为一些年少轻狂的时候犯下了一些错误，不得不退出了台球这个行业，一直在外面让自己飘着。然后他这个人性格呢是一个比较孤傲、比较雷厉风行的一个性格。如果挑一个最明显的词就是狂，他是特别狂的人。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，有3次没落袋，就是。但是他也是有狂的资本，因为他本身实力够强，方方面面也够优秀、够努力。但是他长大之后就稍微收敛了一些，就是有点既张扬但是又收敛。而且他身上有一股拧巴劲儿，但是因为变故，自己其实也是因为一时冲动，然后退出了这个行业，但一直跨不过自己自尊心那一关去重新复出，所以他挺拧巴的。其实我一直想打球。原著里有一句台词是教练评价林一阳，说他有傲气、有骨气、有风度。我觉得这个点评同时在磊磊身上也很适用。他是一见钟情的嘛，在他表达自己的喜欢或者感情的时候，也都是就是非常非常周到。就是因为他吃过苦，所以他希望能把自己最好的一部分，把所有的甜都留给英国。你把这个龙虾肉吃了，其余的他希望对方幸福，其余难做的事情可以林一阳来做。其
其实林逸阳的浪漫不是那种我为了表现浪漫而浪漫，他真的是很认真的在做着一些浪漫的事情。是英国让林逸阳重新找到对台球这个项目的热爱。考虑过打职业比赛吗？我觉得你可以试一试。其实林逸阳心中一直都那把火都没有熄灭，只是他还在微弱的闪动着。是英国浇了一把油，让他的台球之火重新燃了起来。今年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。其实是英国把林逸阳从小深渊里面、小低谷里面给拉了出来。两个人都是说我们俩要变得一起更好，一直在努力为了这段爱情奔波和成长吧，是个非常成熟、非常美好、非常正确的一个爱情观。就这样子的感情也让我很感动吧，觉得很温暖，然后两个人感情也很甜啊。东星城对于他来说肯定是家嘛，那里有他最亲的人、最亲的兄弟们，包括里面所有的人，包括贺老，就对他来讲是一个无形的羁绊，就是好像是一条隐形的线，这样一直拉着他。吃点肉。因为林逸阳很早就父母就走了嘛，一直是贺老给他家长一样的关爱，但是也是因为一些矛盾嘛，两个人都是性子特别直、特别倔。你走吧。没你这个人了。一个人说要赶紧走，一个人说那我走，然后谁也不愿意回头。到10几年后，就是在回首看的时候，才发现其实真的错过了很多，留下了很多遗憾。握不住。我记得我拍那个在洗手间里痛哭的那场戏的时候，其实我心里挺没数的。其实那时候人是木的，也不知道该怎么，也很紧张。然后导演跟我讲了一句话之后，我现在就感觉有点抓到那种感觉了。就其实跟我表演里的状态是一样的，就人一开始是木的，然后后知后觉觉得好遗憾，为什么没有早一些回去？为什么哪怕只早一天呢？林逸阳的话，在个性上跟吴磊也是挺相近的，就是很执着，然后很认真。好，你看我们再来一个。我觉得他是一个就有很多想法的演员，包括对一些道具啊，就他很知道什么东西就可能会对我们这段戏，然后对这个人物关系有帮助。就是蹭到了之后，然后把它拔开，咱们先试一下球的位置。他会有一些设计在。先上架杆，架杆不顺手换左手，怎么样？对，这个合理吗？跟磊磊有一个最大的特点，自己都对自己要求很高。不行，导演，我可以。这个需要人非常的冷静，心非常静，这其实挺磨心性的。不管是他的气势啊、姿势啊，还有神态啊，都跟专业都非常接近。无论是台球领域还是爱情领域，他都是一个无微不至的男人。满分10分给他打9分吧，总觉得10分太满了，9分差不多。忘记了，我也远了。你怎么离那个地方那么远？我手上没够着，我快把我腿拿不出来了。两位，哎到2个位置可以的。然后去看一下。上飞。我觉得如果是他在车里伸出脑袋，会不会太怪？哦。伸出脑袋亲了，那就还正常错过。来好好吃饭，来多东西，不然我会担心你。好的。哦，对呀。你觉得没觉得好？真水啊！来开机，你从那老师白虎这里下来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，来了。
kiss you.他这个也是这样吗？蛮高的，他两只手。该你帮忙。就靠山那个位置，在那个位置。对，挖一点，挖一点，挖一点。对，不接太多了。对对对。好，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对啊，我们飞起来。对。上马。你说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这。Watch the sky, you know I like a star shining in your eyes. Sometimes I wonder why. Just want to hold your hand and walk with you side by side. I know you know I love you, baby. I know you know I love you, baby. Just want you to know I love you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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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I love you. I just wanna love you, baby. 是呼喊我的时候，于是那一刻起了，我开始陷了，你怎么没有懂得？所以那一刻陷了，徘徊的心了，只是很久很久。梦到了你的梦，星星住进你眼中，对你的心动挂在窗外的天空。我想穿过云，和你星空下相拥，远行大海吹着风，因为你爱与众不同，温柔抵挡了寒冬，浪漫在汹涌，填满空白的时空，在你的身后，无言里。老蛇，你习惯吗？那往那边来的。对，差不多。老蛇，就往你转身。哇！是不是可以？哎，我再来。没事，忘掉，我们都不记得，挺好跳的。职业选手，基本上我给你发的视频，职业选手有失误，跳的，我自己都没想到。可以。
开机。你现在没躲开啊？哪个呀？第一个。我了。没躲开。是吗？我怎么失忆了？再来一场。听上了。啊？真的吗？好了。好了，没听到。先和我说自己和买点好吃的，想可以拿樱桃。真倒霉。这样，我给你买。你说什么？下的课下的坨骨。差不多是躺着，这样会不会像抱小孩一样？抱这么躺着？这样。到这里啊，对。跟老师说，我妹没什么，只喜欢吃。确实，我长得还可以，一定要说吗？必须说，你为什么好谦虚呢？本来就长得可以。从这里上去，腿还挺长的。对不对？好。预备3、2、1。过去。好。等一下，我这往前走一步，再来。这周回来着。这哪多少？那个录音老师，这不是啊。我给你。可以。好，开始。看，还可以啊。来拍吧。神功大成，再来一个。这玩意儿练了一晚上。那就。